香港强行制定港版国安法，香港网友发起在湾仔铜锣湾一带游行抗议，大批市民响应。游行开始不久，爆发了激烈警民冲突，警方释放多枚催泪弹，并出动水炮车。警方向抗争者丢掷催泪弹，现场一片烟雾弥漫，还出动瑞武装甲车以及水炮车要驱散抗争者。香港网友发起在湾仔铜锣湾一带游行抗议港版国安法，游行才开始不久，随即爆发激烈警民冲突，截至下午4点半，至少120人被捕。冒着被捕风险，香港抗争者继反送中运动之后再次上街，高举歼灭中共的标语抗议港版国安法。我的理解就是，我觉得它跟23条其实没什么分别，你限制了我们自由，即是一国两制港人治港。国安法无疑是将香港由一国两制变成一国一制，一个全面的清算，是制造了一种寒蝉效应。当政府要宣告一国两制的死刑，是要让一国一制实现在香港，香港人一定会予以还击，今天就是最好的例证。中共强推港版国安法，近200名国际政要已表态反对。黄之锋表示，抵抗北京打压的路上，港人不孤单，一定会坚持下去，让世界听到香港人的声音。新唐人亚太电视香港梁真采访报道。